再接下来让林会长代替我们整个理事会介绍一下我们2017-2018年度的工作状况，谢谢。我就是从我们跟我们会最紧密合作的，就是一所我们澳洲最大的大学西悉尼大学。那我在这边呢，也要感谢哈西悉尼大学校长格巴尼教授对中国文化元素在澳洲多元文化的环境里面的发展支持和认同及不懈的推广。一年来，我们福建乡情联谊会西悉尼大学协少推动中国文化元素对澳洲社会的奉献。新闻就是发布会介绍歌，就是我们除了介绍这个新委任的理事啊，我特别在这里呢要感谢这个西悉尼大学的这个教育团队，还有格巴尼教授对我们中国文化的支持和认同。那跟着下来呢，雨辰已经介绍了我们这个各位新到来的，就是新参加我们会的这个会员及理事，我不再提了。那另外呢，我们今天来到我们会的有还有我们青年组的卓凡，哎，卓凡先生在吗？哦，对对对，不好意思哈，我眼镜没戴。他是代表我们青，就是福建乡联谊会青年组织的。那跟着下来，我们有冰冰哈，冰冰呢接任我们文化艺术总监。让冰冰呢介绍一下今天在座的艺术家都到了吗？冰冰。还没有到是吧？那我等一下让你介绍。那在我们现在在一位理事哈，我要感谢的就是李李成，他为我们安排的这个今天的新闻发布会，还有 Michelle 一直给我们教育方面很大的支持。那我在这里呢，因为很多人都还没有到齐，那我们可能就慢慢吧哈，我就慢慢的再讲。进来的是我们请往前面来好吧，刚刚进来的。不好意思，我眼睛戴起来我才看得见，为了照相我眼睛就拿下来了。嗯哼，那我呢就我来讲一下我们就是会的发展。在过去的两年里面，我们就是有一个非常规范的这个场所推广中文教育，但在这个过程中呢，我们还是觉得这个会所不够我们使用。那我们搬到更大的地方，这个地方在 Summer Hill， 但是 Summer Hill 是46号 Ever Street Summer Hill， 有总共的这个楼的面积有2200平方米，那其中呢800多平方米是供给我们中文教育、中国文化，以及将来也会提供给其他社团作为一个，比如说有的社团它没有会所、没有聚会的地方，我们可以提供给其他的同乡会使用。所以说这个也有麻烦我们新闻就是新闻媒体哈，可以介绍一下，就是说我们愿意提供给其他的会当他们需要场所的时候，他们可以使用我们的场所。那这个会所呢，其实我们福建乡情联谊会是完全如果没有其他的股东的支持下，我们这个福建乡情联谊会是没有这么大的人力去购买，是在这么好的地方，这么大栋的楼。那其中呢，我们的团队里面除了我之外，我们还有一个姓李的李先生，李永先生，他今天他去了中国，他今天不在这里啊。那跟着下来呢，我就会请塔州方面的伊恩哈 Dr. 伊恩这个跟我们介绍一下塔州分会的一些工作内容。Ian, would you please introduce the Tasmanian, you know, activities?
Thank you, Jasmine, and thank you for the support, and thank you very much for the offer to be here today. Mr. Jason Chu, your AFA President in Tasmania, sends his best regards and apologises for not being able to attend today. But he has asked me to just give you a brief update. In 2017, at the end there, they organised a major Christmas function for the community, which was held in Villa Howden, which is a property that's just been recently brought by some Chinese people, and it's in the process of being expanded, and the AFA has supported them in accessing people they needed to access in terms of planning permission and so forth. In January, the AFA worked with the people in co-organising the Lantern Festival, and what that means is that we work very closely with the university, and we have a number of Chinese students from the university who work on this event with us, and that's an event that has been active for the last 3 years. The AFA Clubhouse opens for university students every quarter, and there's a number of activities that are provided through the Clubhouse. And the idea there is to just engage with our local colleagues and students. In February, we helped a delegation from Fujian Tanning City, and they brought a famous Milan opera performance to Tasmania, which was fantastic. And we were able to organise for them to perform at Mona. Mona is one of our largest tourism attractions for art and culture in the southern part of Tasmania. And in July this year, we've worked pretty closely with the Student Union of UTAS, where we organised an event to welcome 130 people. So that was a major event at the Clubhouse. So we really do appreciate the support of the Australian Fijian Association broadly by having this new Clubhouse in Tasmania. So thank you, Josephine, and thank you to the AFA more broadly. And Jason, again, sends his best regards and looks forward to welcoming you to Tasmania anytime. That's it. Thank you, Ian Fan. 现在呢，我们就是筹备中的开马峰会。我们的 Albert 廖先生，你讲一下。大家好哈，非常高兴成为这一个福建乡谊联会的一员，这当中有很多值得我了解和学习的地方啊，希望各位呢不吝赐教，很谢谢林会长的盛情邀请，林会长热心公益、文化交流等这些也都是我喜欢做的事，我来做一个简单的自我介绍，我86年毕业于厦大物理系，然后89年到澳洲来，在堪培拉住了4年，然后到悉尼10年，期间在新南威尔士大学读计算机硕士。毕业后在 IBM 州政府保险公司等从事软件开发工作，后来回堪培拉一直在联邦政府工作直到如今。在加入联谊会之前，实际上就是已经有萌发了一些想法，就是想要致力怎么样推广就是中国跟中国文化有关的一些事情，所以在这之前实际上成立了一个古筝古筝爱好者小组嘛。那想以古筝为一个切入点进入，那最近也会可能会组织一些像区块链之类的这种就是讲座，也希望说是能够借助于这种我们联谊会的支持能够把这些事情开展起来。当然在堪培拉还有因为地处于政府机构的一个地方需要就是要加强跟政府各方面官员的联系这些东西都是往下进一步要展开的工作。好，会长呢，简单介绍的。Helen 呢，要不要先讲几句？我先对你还是等到你的朋友到来的时候再讲，好吧？那我们有李总。尊敬的林景生会长，尊敬的何沈会长、上议员，尊敬的诸位福建澳洲福建乡亲联谊的新团队Dr. Ian Tasmania 的 leader 和同时也是那个 camera Dr. Albert 是那个 camera 的 leader， 诸位记者中午大家好精彩了，今天是澳洲福建
乡亲联谊会新闻发布会，我很荣幸能来参加。澳洲福建乡亲联谊会是从2015年8月16日正式启用的，就是正式今年的3年前的今天。啊，转眼已经有3年，这个短短3年啊，澳洲乡亲联谊会做出啊真的不可思议的贡献。刚才我们都听过啊诸位的报道，在此也祝贺新一届的校董啊、理事啊、委员，在林景生会长的领导下啊，砥砺前进，再创辉煌，继续推动中澳文化的交流，继续推动中国文化在澳洲发扬光大，继续为了福建乡亲父子做出更多的贡献，集上了福建人和潮州人是一家亲的，福建人做出贡献，也是我们潮州人的信用，也是我们华人的信用，也的荣幸。最后呢，也祝大家啊身体健康，万事如意，谢谢大家。谢谢李会长，他呢现在身担重任，两个大会的会长。我们大家都知道哈，他是潮州同乡会会长及合同会会长，恭喜恭喜。啊，跟着下来我们有这个丁友平先生，来自平潭的，给我们讲几句。谢谢哈、尊敬的林景昌会长啊，各位领导，还有福建乡亲联谊会的所有成员，大家中午好，很高兴与大家一同出席的这次新闻发布会。我叫丁友平，我来自福建平潭，很荣幸也很感谢这次我们平潭综合事业区管委会曲秋莲血染仔细的推荐，还有林景山以及我们乡亲联谊会的所有成员们的信任啊，有幸参加了啊，成为了我们联谊会的一份子。我本人从事国际教育就业服务，主要是做留学啊、留学这方面的行业啊。那在我从事这个行业当中，我们秉承只有观世界才有世界观的格局里面啊，就推广倡议大家又多走出去，与先进城市和发达国家多做交流互动，多长见识啊！今天很高兴能参加这个会议啊，谢谢，谢谢大家。跟着下来，我们在这个我们会里面一年多里哈，洪常务副会长给我们做了非常大的贡献。这样，洪啊，你讲几句，你旁边有麦克。大家好啊、谢谢林会长，也谢谢各位领导和会长李会长，还有丁先生，还有各位 Helen， 都是老朋友了，谢谢大家。还有我身边的这位那个 Canberra 的这个是校友吗？还有准备新任命的会长哈。还有谢谢各位朋友和传媒啊，我呢非常有幸这几年能够和林会长还有同仁，包括宇程还有我们的其他团队的，还有青年领导理事们，都在一起合作参与到这个组织里头跟我们这个团队一起去做这些文化的推广、教育，还有各方面的这些社会活动非常有幸能成为其中的一员付出微薄的力量使到我们这个乡亲联谊会呢在林会长的带领下有今天的成绩我自己个人就是我是一个建筑师在悉尼有20多年的从业历史，然后我们的那个公司也是一个老字号吧，70多年的这个一个建筑师事务所那么在工作之余能够有这么一个团队
大家一起做一些对社会有帮助的事情，这是我们能感到非常欣慰的这个机会和这个团队的力量。谢谢林会长，也谢谢大家今天来参加这个发布会。我把这个话筒再次交回林会长。我这边有话筒哈。其实啊，大家呢都不要感谢我，因为要感谢的是我们的团队，我们在座的每一个团队都付出了巨大的努力，尤其是红啊，Dr. 雨辰秘书长，我们的常务副会长 Binny 将会带领我们的青年组哈，进行改革，深入的在做，就是带领他们做两国之间的更深入的交流。Binny 啊，那你讲几句，然后你也带那个卓凡参与我们的那个青年组的改革。感谢林会长给我这个机会。我呢加入这个咱们这个福建乡亲联谊会呢，也是冲着林会长和整个我们就是说林会长在心理调节里头的一些影响。而且最主要呢，我觉得呢有很多社团，但是呢咱们这个社团呢是以文化交流为自己的主要担当，这种活动呢是一定是对所有的人，对特别是年轻人有帮助的，对于我们这个两国这种文化的交流，两国人民之间的了解是真正起很关键作用的，这点我非常佩服。我自己加入组织也受益匪浅，我也很高兴能够将来如果有机会跟所有的这个咱们的同事一起公司跟 VAN 一起合作，把就是年轻人这块交流继续做得更细致一点。谢谢各位啊，给我这个机会，谢谢。真不好意思啊 ，Helen 呢？现在他本来是要等着他两位朋友来，他是来自北京中医药大学的两位医师，但是他一直等着他都还没来。但现在有 Helen 先讲，等他们来的时候让他们再讲。Thank you。我讲普通话太不好了，我讲广东话了。I speak a few English too, okay? Then, 我可以再讲少少英文啦。大家都识我啦，我何心一下啦。我咧就今日好多谢，首先多谢啊，我哋林会长，阿Josephine 咧老朋友，今日邀请我嚟啦。如果首先我要恭喜佢先，因为佢哋正话听到啦，佢做咗好多嘢嘅，佢真系做咗好多嘢。佢叫我嚟咧，即系因为我亦都系呢个会嗰、那个。顧問啊，因為佢由頭到尾咧，我都支持佢，因為佢做咗唔止佢做咗好多嘢，定係為福建聯誼會做，佢喺社團做咗好嘢，特別咧就喺西樹大學啦。咁咧西樹大學啦，佢點做咗好多嘢就佢已經講，以前已經報導過啦，佢今次都報導少少啦。除咗佢話佢又有 clubhouse 啊嗰啲嘢啦，你喺度睇到佢個 press conference 啦嚇。佢喺西樹大學咧做咗好多嘢嘅，佢唔止係捐錢，佢出錢出力嘅。咁所以我就要特別講講，佢今次又要幫手，又要幫手我哋。第一件事咧就係話呢兩個醫生咧係喺北京大學附屬中文唔係中醫學院，北京中醫學院嚟嘅。佢一陣自己嚟，佢會講你聽嘅。但係我啲因為佢俾我嘅係英文名，你知我啲英文好啲嚇，就係、是、一個姓黃嘅，一個姓 QI 係咩啊？齊。佢一個黃醫生，一個齊醫生啦。咁佢哋會講佢自己嚟做咩事嘅。佢基本上嚟咧都係第一就係大家文化交流啦，同西樹大學。佢喺西樹大學嘅，佢家姐就喺西樹大學嚟緊嘅。因為西樹大學太遠啦，佢喺 Campbelltown 嚟嘅，所以好耐。Campbelltown 要個幾鐘頭，淨係坐揸車都個幾鐘頭，所以對唔住。不過佢一間嚟咧。Joseph 都話佢會講講佢自己啲嘢啦，因為佢嚟咧都係想話唔止係交流唔止係 research， 佢嚟呢度一年，佢唔止係研究，為中醫研究、中西醫研究，佢而且係想話普羅大眾推動下我哋中國嘅醫藥嘅，所以咧佢會將來咧我再出資料俾大家咧，佢喺邊度係行醫？佢預備係義醫嘅，義醫係嘛？即係唔使錢，即係
即係義醫為大眾義醫嘅，咁等大家有個機會咧，知道我哋中醫嘅好處，中醫可以都係即係多啲人認識，同埋多啲人可以支持發揚光大嘅。咁聽翻嚟，我哋講呢樣啦，亦都係用仍然係講嘅西水德啊，啱啱嚟到啦，一個嚟到，呢、這個咧係 Professor Chiu。我啱講到呢句啫，不過等我講埋我啲先啦，我就俾 Professor Chiu。講過嚇 ，Professor Chiu 咧，佢特登喺 Campbell 談講完先。兩個學者咧就遲啲嚇。我講埋第二度咧，就係、是、我哋22號咧喺西船大學咧，喺西船大學我哋嗰個中澳中文化文藝學院咧有一個 art exhibition 嘅，有一個art exhibition 畫展，嗰個畫展亦都係中書法同畫嘅，阿陳冰冰係其中一個，啊一個畫家嚇，係陳冰冰啊，阿陳冰冰佢係其中一個畫家，我哋有即係佢係其中一個畫家，其餘仲有四個畫家同埋兩個書法家咧作品咧係為大家交流嘅，特別係咧因為西隧大學裏邊咧好多學生係有係西人學生，我亦都希望可以對西人咧即係外國人咧。多啲認識我哋中國文化，呢、這個就係我自己嘅諗法，所以咧就同學院安排咗嘅。咁啊兩樣咯喎，其咁裏邊有邊啲人咧？除咗陳冰冰裏邊咧，仲有幾個咧，或者書法家你啲名你識嘅咧，就係阿黃慶輝先生啦，阿劉瑤先生啦，佢哋都有啲書法喺度。其餘啲咧就你哋大家去睇下資料到啦，我可以講啲名字出嚟，不過你都唔識寫曬㗎啦。咁咧嗰陣咧，就係、是、呢兩樣嘢我最想講啦。Professor Chiu 可唔可以加上我講兩句好嘛？嗯。OK， Professor， I speak a few in English is quicker. My English is better. First of all, I want to thank Josephine for letting me come and have a little spiel about what I want to say. And I just want to congratulate her for her very extensive contribution making to our education community, not just for the Fujian people, but for a lot of other people as well. Particularly her efforts to making for the University of Western Sydney.Because not only she make donations, and she also have exchange students, and also support all the activities that is being carried out in the Chinese community through Western Sydney University. So my other point is, I have two doctors, researcher, Chinese medicine, is from Beijing University of Chinese Medical School.They came here for a research, but they also want to promote health and well-being and promote the Chinese medicine. And then they are going to, as soon as I can find somewhere, to practice Chinese medicine here, so there's some people who can benefit from it. And it's going to be complimentary, going to be free. So I will announce it at a later date when it's all arranged. At the moment, it's just...I'm looking for location. So anybody who want to have some places where they can have two doctors, Chinese medical practitioner, to give some free Chinese medicine, perhaps at Cabra Mata way, then we can. And also, they will also give talks about health. So I'm just asking, in fact, like ACPPRC can provide a venue in city. I was thinking of that.The other day, we have AGM. I was going to do that because it's just in the city. So there are a few venues, a few talks to carry out through the year. So take notice, particularly media friends. Please take notice. And I want to thank again, that's about Professor Chiu. Can you have a few words? Dr. Chiu, Professor Chiu, 朱老师。好，感谢林会长给我这样一个机会。我说普通话可以吗？我不会说福建话。Yeah, okay, I have to apologize. I'm just gonna speak Mandarin if that's okay. Yes, thank you. They don't speak Mandarin. Yeah. 我跟你说，这边我也会福建话，不好意思啊。好，非常感谢这个
和沈少爷言，帮我们做了一个非常好的介绍，也给我们这样一个机会能认识大家。我们是这样的，是我们有一个叫中医中心，我不知道，因为我带的这个brochure 呢，是我们还没有正式的印好，这是一个很小的 brochure， 但是大家可以看到上面有习近平主席和当时的 Tony Abbott 见证的一个活动。这个活动呢，就是见证我们中国和澳洲建立一个中医中心的一个活动，当时是2014年24项这个中澳自贸协议当中的一项。那么这个活动呢，建立中医中心呢，主要旨在于推广中医的教育，还有就是科研以及临床和文化方面的活动。那这个中心其实已经成立了，是虽然不是特别长，但是已经运作了，是我们西悉尼大学，我是西悉尼大学的老师，是我们西悉尼大学和北京中医药大学合办的一个中心。那这个刚才Dr. Helen Shen Hu 就是提到有两位这个北中医的医生，他们今天上午，因为我们今天上午来的晚，不光是因为远，是因为我们有一个重要的会议没有办法错开来，主要是关于他们的校长来这儿访问的一个会议，所以这两个医生呢在来的路上，所以他们会比较迟一些。那么我们双方的合作呢，就是说是以北京中医药大学选派他们的临床医生，这些临床医生又可以教学，又可以做科研到我们这儿来。我们在Campbelltown 就是比较远的地方，在西区有一个中心的主要的办公室在那个地方。那我们这个中心，我刚才讲到的就提到的教育主要是我们双方有共同培养的硕士和博士拿双学位的，以及我们还有一个给师资培训，给中国的中医院校的老师培训如何上用英文来上中医的这个培训，这是中国政府的一个支持的项目。还有就是我们有一些做继续教育的，给本地的中医做一些继续教育的活动，另外还有一些短期活动，这是教育方面。那么科研方面呢，主要是集中精力我们做这个肿瘤方面的研究，这也是我们做的一个非常重要的一个活动，就是我们只在我们想在澳洲打开中澳就是中西医之间的对在肿瘤方面的一个对话那么我们我本人也收到一些政府的基金，我们也把医生西医带去了中国访问。我们现在正在做上马的就是两个临床的活动，主要是看中药对神经性就是用过化疗以后出现神经炎症的一些反应，还有中药对妇女乳腺癌以后出现了潮热后热的一些反应。所以我们在科研方面主要是集中在跟西悉尼卫生署下属的三家公立医院做的合作这是我们科研方面。那么临床方面呢，我们在我们 Campbelltown 有一个 teaching clinic， 我们做一些治疗，给 public 做一些治疗。我们还会在 Westmead 那地方有一部分也会有一些活动，但是我们更想在华人区就是集中的地方，因为有人生病了以后这个去这些地方当然要方便人家才会去，不方便就不太能够去。所以非常感谢如果有同道能够考虑到愿意帮我们推广我们的服务，那是一个非常好的事情。所以我们想我们自己觉得是一个比较骄傲的项目，因为是个两国之间的项目，而且又是跟我们中国文化跟我们的这个健康非常相关的一个项目我想我今天就讲这么简单。谢谢朱教授哈。那是这样，我们会所啊会在今年年底应该是可以开始启用，到时候就请你们来，因为我们靠近火车站，靠近这个火车站，靠近轻轨，靠近巴士站，所以呢到时候呢就是可以提供给我们市区使用。那另外一个呢是由李永进博士带团到我们清华大学跟那个北京发文学院，这个是在12月1号启程，这两个团呢几乎都已经这个18岁到25岁的这个团已经开始介绍报名了，到时候呢我也就是
也会另外再发一个新闻发布稿给大家，谢谢。那现在呢，我们有我们的，等他孩子弄好一下，我们的校长，我们的中文学院院长讲几句。那他叫蔡玉梅，他是 Macquarie 大学念博士学位的老师，他的主业也就是教育学。大家好，感谢大家今天到来，我代表我们的那个中文学校给大家问好。现在我们中文学校呢已经有几个分校，然后有几个那个其他的那个中文学校加盟到我们的这边中文学校，大约我们也有100多个学生了。然后我们目前呢被在那个Inner West 这个区域来继续发展一些新的校区，然后招生。那我们的学生也是来自不同的那种文化背景、语言背景，他们有那种像我们家庭一样的双语的小朋友，学生从 Kindy 到那个高中、初中这样子的年龄学龄段，然后呢，如果大家有机会，也可以帮我们那个宣传一下我们的中文学校，希望我们的中文学校以后越办越好，谢谢大家啊，谢谢。